家是不是讲理的地方，是讲爱的地方。那我就得讲讲理，那到底是谁对谁错的？您家里边，您说您排老五，这老大是谁呀？老大是他。我老二呢？老二他妈。老三呢？我们家妞妞。哎，我这是纽扣。两只狗。啊，两只狗啊、一个你们没要宝宝吗？没有啊、所以你现在潇洒呀，多潇洒呀！你们这样真的是潇洒什么？我还不如那个我们家那纽扣和妞妞呢、那个营养品钙片，吃吃都得哦，还有营养，还有钙片呢。哎呵，羊奶应该有啊，那都有维生素啊，嗯。这你也吃啊？我也吃，对对呀、啊，给喂他的同时，给你也吃了呀，没有，没少你的呀，对不对？